看到底蔡英文的副手是谁呢？现在苏贞昌的呼声又变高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民进党内有人认为说，这马英九的副手是吴敦义嘛，他那么能言善道，然后呢，这个又挺会造势的，是不是要拱苏贞昌来跟他这个 PK 一下呢？整个声势才能够热起来。来看我们的特别报道。好，蔡英文主义的副手央行总裁彭淮南还没有点头到底要不要当副手，但是党内目前呼声最高的还有身为蔡英文竞选总主委的苏贞昌。因为党内有人认为哦，蔡英文那种非典型让选情冷了点，那么认为如果呢这个副手哦是一个拥有媒体焦点的比较有爆发力的，哎，那苏贞昌是不是能够激起选民的热情呢？用他来 PK 吴敦义，您觉得呢？带你来看。21号台南募款餐会，蔡英文都亲自来了，但这场面有人说不够热，直到最后这一幕，蔡英文、苏贞昌一起上台，气氛才开始嗨。当时蔡英文还两度公开称赞：“咱咧做议长，咧做议长的时阵，足关心咱的台南的建设，所以咱的行政院有支援咱的大台南区足多的建设。”难道是副手弦外之音吗？党内有人认为蔡英文的非典型跟学者的温文气质让选战有点冷，加上马阵营的副手吴敦义属于攻击派，民进党炮火怎能输人？因此有舞台魅力的苏贞昌可攻可守，政治老手还是党内派系最佳男主角。已经多次表明不接副手，说到做到，坚定语气说了好几次，但是民进党内外几份民调都是蔡苏配支持度最高，若小英属意的党外财经人士还是没着落，支持者都期待苏贞昌能不能回心转意，从竞选总主委变成副总统参选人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好，到底副手是谁呢？蔡英文迟迟不松口，但是他坚持在8月28号全代会的时候一定会公布。不过民进党立委今天倒出面说了，说副手的问题不要急嘛，等到10月再公布也 OK。 那么外界就猜测，是不是副手真的瞧不拢呢，才让立委先出面帮小英还家？我们现在是有相当人数在的可能性哈，那我们在审慎斟酌之后呢，会做成决定。问副手2个月以来，每天都答这一句。原本预计8/28全代会上要来个副手公布盛大造势，眼看时间剩倒数5天，本来也很急的党内立委，却在这个时机纷纷改口。那全代会的时候，如果能把提名的立委当成造势，在10月份的时候拉抬另一波副手的气势啊，会造成主席啊选战的高潮。挑选副手呢，要挑选加分越多越好的，那时间呢并不重要。真是众里寻他千百度，全球评比最赞的央行总裁73岁彭淮南，尽管说过不再当公职，蔡英文字典里没放弃，继续锁定他，就是想找财经专家当副手。前行政院副院长林信义还有前财政部长林权都被考虑过，可惜妹有意郎无情。既然党外左支右绌，于是党内开始内举不避亲，苏贞昌、苏家权都变成小英口袋人选。这几天蔡英文继续三顾茅庐，要是真的那么难瞧，拖过了8/28，党内立委很贴心，已经帮他找好台阶下。三立新闻杨秀晶、詹建良台北报道。蔡英文还是